香港是一个很有活力的地方，很有动感。平常有的时候不练琴的时候就去做一些运动，像跑步啦，有时间的时候可以去游泳啊，可能去茶餐厅啊，也跟服务员啊都能够认得我，我觉得哎蛮惊奇的，因为有的时候很少出去，让我感觉有家的感觉，非常的亲切。这里有非常好的音乐厅，然后有非常好的观众。生活要懂得平衡，其实不用练习表演的时候，我也希望能做一个听众去欣赏。这是李云迪第二次踏进国家大剧院的音乐厅。早在半年前，国家大剧院开幕音乐会，他就演绎了拉威尔的技巧难度极高的G大调钢琴协奏曲。而这个夏天，他甩掉浪漫肖邦的标签，与河南鹿特丹爱乐乐团合作，演奏钢琴史上最难作品《普罗科菲耶夫第二钢琴协奏曲》。深圳广播电影电视集团。将重庆建设成为天然、水清、地绿、宁静的宜居都市，为五个重庆增光添彩，让三城百姓更加幸福。创模重庆，同心同用啊。这次成绩对我来讲应该说是非常开心的，那也是一个应该对我来说是新的一个起点吧。我也是要不断的学习和提高自己的水平，才能成为真正的艺术家。Są dwa najważniejsze miasta w Polsce. Warszawa jest stolicą Polski, a Kraków centrum kulturalne. Because of this, we have two places to shoot. I mean, two general places. First is this hall, which is beautiful, big hall, white, to create a contrast with black piano and to show the people who listening the music of the Chopin music performed by our artist. And second part of the movie is to show in small images a beautiful parts of Poland. We would like to enrich this image with a fantastic, architectural places in Krakow, which is a beautiful town. So, 其实咧，我哋系有机会同阿云迪佢哋咧倾过偈咧。
咁知道咧，原來呢一個大賽咧，又係有一個揀琴嘅過程。咁而揀琴咧，所有其他參賽者咧，一見到個鋼琴咧，都好驚，完全咧係唔敢行前去掂個鋼琴。但相反係雲迪咧，佢一見到個琴咧，係即係因為有好多個擺喺度啦，咁佢就見一個彈一個，完全忘記咗只係要揀琴，反而咧就係好投入咁去彈嗰段音樂。咁我哋就係捉住佢呢一種對鋼琴嘅嗰份熱情咧，就發揮成為我哋呢個故事嘅骨幹嘅。咁而我哋嘅故事咧，就係講佢被一部鋼琴所吸引啦。佢一坐低就彈起琴上嚟，而音樂咧就係飄到波蘭嘅每一個角落，全部人咧都被佢嘅音樂所影響嘅。肖邦被稱為鋼琴的詩人，其實他作品大多數都浪漫，即是屬於浪漫派。我們今次選的歌就叫 Fantasy Impromptu， 即是即興曲，其實就很多人認識的。為什麼選一首這麼多人認識的歌來演繹呢？因為我自己就覺得其實最簡單的東西就是最難做得好，即好像我叫你炒一碟揚州炒飯，你實話你懂炒，個個人都說懂炒，但是炒得好不好呢，就未必個個人都做得到。我覺得雲迪絕對可以將呢碟揚州炒飯炒到出神入化。一直以嚟，1010不斷咁引入最先進嘅通訊科技，同埋提升服務嘅質素，就係為咗滿足客户嘅需要。喺呢幾年嚟，我哋好榮幸三次被選為亞洲最佳 GSM 網絡商。足以證明我哋唔單止係為客户做好每一件事，我哋仲係要做到最好嘅。就好似李雲迪咁，佢喺鋼琴演奏上面不斷努力，不斷追求，盡力做到最好就係最好。最好就是最好。Thank you.
就是这一首肖邦作品编号66幻想即兴曲，令到大家知道哪个是李云迪。我确实很喜欢弹钢琴，就是说每次坐到钢琴上都还是很兴奋，这是一种天然，应该说自然的感觉。所以我觉得这种自然感觉还是天生的吧。我觉得，因为我有一些同学，他们说，哎呀，我们就是不行，就是坐到钢琴上就觉得很枯燥，但我就可以坐上去就不下来。这个是我自己也觉得是可能是有一些不一样，跟其他人不一样的地方，能够感觉到的。因为我确实是，比如说有台钢琴，我一坐上去，至少两个小时是不会下琴的，一开始的话。但是我不弹就不弹，一弹就不会下来。而家持有香港身份证嘅李云迪喺重庆出世，而家已经系一名飞升国际嘅年轻钢琴家。佢4岁开始学习弹钢琴，攞过大大小小嘅奖项。到佢17岁嘅时候，更加得到波兰嘅肖邦国际钢琴比赛金奖，音乐生涯去到高峰。佢放弃内地户籍，毅然成为香港居民。要数佢同香港嘅缘分，就要由13岁讲起。我最早应该是1995年的时候，那个时候是同这个我的老师邓老师，还有我妈妈一起带我去这个美国参加比赛。然后那个时候应该说在香港停留很短嘛，就一两天的时间，然后在朋友家里面这个住。然后那个时候我记得香港还是飞机场在九龙塘，然后印象是那个起飞降的时候都比较紧张，因为离房子好像很近，没有见过，因为以前没有见过这样的状况。1996年，李云迪再来到香港比赛，认识了本港著名钢琴家郭家特，郭老师有不少得过奖的徒弟。在1997年深圳音乐学院，李云迪也曾经在他的教鞭之下学习。当时我就觉得他很有灵气，即如果这件事，即你说有音乐感好，技巧好，其实都很多人的，但他有自己独特的气质，还有弹出来很吸引人的。即是你一定会听，他有东西讲你就会听。当年的李云迪只是得10几岁，已经4次出外比赛。郭老师还称赞他学习很快，做任何事都目标清晰。他很刻苦耐劳，即是练好耐琴，还有对音乐上有一个追求，有一个欲望。我记得有一次咧，佢由朝头早又弹，下昼又系，即系成日都系佢弹。咁我已经好攰啦。咁佢，我听嘅已经好攰，但佢弹咧，佢仲系哇，好有魄力，同埋嗰啲大汗搭细汗啊。咁即系我觉得佢都，但佢即系好努力，但佢好，我谂佢都其实都攰，但佢一啲都唔会出声。即系可想而知，佢真系好耐得嘅。就是这样过了3个寒暑，郭老师一直指导李云迪，直到肖邦国际钢琴比赛之前。天赋加上努力，令到国家在2000年挑选出他参与波兰肖邦国际钢琴大赛。要胜出这一场比赛一点都不容易，因为这个是古典音乐界里面最权威的比赛之一，每5年才举办一次，评分标准也都非常之严格。李云迪得奖的前2届都没有人得过金奖。非凡的琴声除了令他得到金奖，也都顿然成为全球的焦点，从此踏上他的巡回演奏生涯，香港更加成为他第二个家。每个地方的乐迷personal 这种fans 是有些区别，香港的乐迷是我觉得是非常有内涵，
和涵养，我觉得是可以用这个，很有修养，就是大家会，比如说要签名啊，或者说哪怕是在这个餐馆这个遇到要签名或者拍照，他都会非常的礼貌，非常的客气。韩国是我印象比较深刻的，他们那里的乐迷就比较疯狂一点，记得在演出之后都堵在门口啊，然后尖叫啊。其实李云迪经常来香港演出，无论是商场定或是政府办的一些活动，原来他自细就对香港有好感，比较喜欢这里食物啦，然后喜欢这里的生活方式，我觉得所谓生活方式就可能接近年轻人的这种感觉吧，也非常有，之前我讲过有动力啦，有活力啦，而且关键是也习惯这里的这种感觉。他最终在2006年决定透过优才计划成为了香港人，除了多了一张身份证，还多了一份责任感。是觉得跟香港的感觉和关系更近了，那另一个是觉得这个责任更大了，因为我希望首先在过去已经这一两年，我觉得做的是首先和演艺学院一起合作，希望通过自己的一些能力能够去推动这个钢琴方面，特别是能够这个给香港的这些钢琴这个有才能小孩们能够帮助他们，能够给他们一些这个经验，所以举办了大师课，每年都会有一到两次这样来交流。所谓玉不琢不成器，即使有潜质亦都需要训练，只是香港在这一方面的发展往往不是太重视。我也想到可能成立这个一个自己的一个基金，然后来支持有才能的音乐的天分的这些小孩或者这些学生，让他们得到更好的这个发展的一个空间，那同时也支持社会上发生了各种灾难或者情况这样的一个想法。我觉得更多的想的是怎么为香港去通过自己的能力去做一些事情。香港地方小，但是资讯流通，是国际上一个著名的大城市，也都是他喜爱香港的特色之一。首先香港是很多元化的一个城市，比如说从生活来讲非常方便非常便利，就走到任何地方你都可以去，应该说你想买到的，你想看到想吃到的，它都会在你眼前出现，所以这是香港的一个优势，它的选择性非常多，你可以非常方便，不管它机场也非常棒。这因为我经常会这个全世界去表演，所以说和机场应该说很熟悉了，香港机场应该算全球对我的印象中应该在我心目中算第一。我觉得因为它这个非常方便，而且里面的这个设施非常齐全。李云迪曾经多次来到香港宣传他弹奏的肖邦作品大碟，的而且确自从赢到肖邦比赛之后，李云迪几乎同这一位钢琴诗人画上了等号。从9岁开始，当时谈不上喜欢，因为那时候我睡觉前就会听肖邦的这个音乐，当时是磁带还没有 CD，那时候听的是肖邦的，我记得是他的前奏曲，天天晚上从头听到尾，然后就还没听完就睡着了。肖邦是生于古典音乐里面浪漫派的时期，但是当时波兰正处于战乱，所以在肖邦的作品里面不难看得出他对波兰的那一种爱国情怀。在肖邦比赛获奖，再到现在不断的去研究去表演肖邦的事他的作品，我觉得这个体验的过程是非常非对我来讲是非常重要的。他一生都在写钢琴的作品，这是多么多么的伟大！你想象，就像你每天只在做同一件事情，在同一个 circle 一个领域去发挥，我觉得这种专的人是非常崇拜非常敬仰的，因为他把他自己的精力全部投入在上面了，他还不像其他的一些作曲家。李云迪说，要弹一首出色的作品必须要多了解他的历史背景和民族性，但愿中国亦都可以有这一类出色的作品。今年呢，我的这个目标是希望能够
继承肖邦作为一个爱国主义音乐家的这样的思想和精神。那作为中国人，我觉得首先还有一个一件事情我非常值得期待去做的是，希望能够弹奏去演奏中国的经典的一些作品，像西方有贝多芬、莫扎特，中国有咱们自己过去的很多经典的代表着中国发展的中国的经历的这些音乐和钢琴作品，比如说像黄河啦，像其他的很多的那些中国有代表性的一些作品，我觉得是需要去让大家去欣赏的。主舞台配以黑白钢琴琴键作为装饰，李云迪以一身帅气黑色燕尾服亮相，简单与观众挥手打招呼后，李云迪坐到钢琴旁边，为观众带来了肖邦夜曲中的章节。几段古典音乐后，李云迪换上了一身中国红为底色的西服，带来了中国作品《皮黄》、《在那遥远的地方》和《彩云追月》。善言辞的李云迪还上演了服装秀，多次换装，通过服饰的改变放大自己的不同侧面。有着钢琴王子之称的李云迪在换上王子风格燕尾服后引来现场阵阵尖叫。接下来李云迪为观众带来了贝多芬的悲怆和月光。演出过半，嘉宾谭晶亮相，在李云迪的钢琴伴奏下为观众带来了一曲《轻轻的相拥》。